火车站啊附近40块钱住一晚上的小旅馆，到底是靠什么赚钱的？内行人啊说出了大实话。有在火车站啊转过车的朋友们，你们注意到没有？尤其啊是到了那个晚上大半夜的，一出站啊，就会有一大帮的那个中年妇女啊围着你，手里边啊还举着住宿40块钱一晚的牌牌，问你啊要不要住宿，还说啊那个环境条件啊有多好有多好的，里边有热水、WiFi 啥都有的。可有的时候啊，我就会想啊，他们主要就是靠什么来赚钱盈利的呢？或者这里边有什么猫腻呢？会不会出现那个仙人跳现象呢？现在呀，我就来说一下我自己的亲身经历吧。就是在上个星期，我陪我表哥呀去那个北京看病，坐火车要在这个郑州啊中转一下，刚好啊到那个郑州站的时候，都已经是晚上半夜12点多了。可是到北京的票呢是第二天早上，就是中间啊就是还有将近10个多小时的时间内。同时呢，我们啊也是经过一路的颠簸了。我表哥说啊，要不然啊咱们俩找一家宾馆好好休息一晚吧。我说没问题啊。可是啊，就当我们啊刚要出站，就来了一帮妇女啊，就是举着那个40块钱住一晚的牌牌，问我们啊要不要住宿啊。他们直接把我们围住了，说他们这个房间里边啊环境又好，还实惠，还便宜。要不然啊就带我们先去看看房间，反正啊看看房子又不要钱，不好了你们可以不住，是不是？反正离得也不远，就离那个车站15分钟的路程。我表哥就说啊，那就去看看吧，是不是？反正啊现在是法治社会的，也没有什么好怕的。再说啊，我们啊也不是什么有钱人，结果呢我们啊就跟着这位大姐啊去了。一路上啊我们这个心里边啊还是忐忑不安的。没有想到啊，我们啊就是到那个房间之后啊，比我们想的呀要好很多。这是一个3室2厅的房子，但是里面装修的还挺好的，也没有什么异味儿，挺干净的。卧室啊也比较大，客厅呢也被隔成了2个小房间。结果啊就是考虑到我表哥的身体嘛，我们就选择了一个大房间。一个人呢他就是50块钱，2个人就是100块钱住一晚。晚上啊我们就这样啊将就着睡了。到了第二天啊，我表哥还说啊这个房子啊住的真舒服，他睡得很好，价格呢也挺划算的。终于啊找到了一个实惠又经济的旅馆了。要是在外边啊随便找一家宾馆，我们2个就要在200块钱左右。而且啊就是表哥还给我算了一笔账，一个大房间是100块，3个房间呢就是180块，要是住满30天的话，也就是8400块。这一年的收入啊可有10几万呢。所以啊我也想通了，为什么这些老板娘啊大半夜的不睡觉，还跑去这个火车站去拉客，不辞辛苦的，这都是为了生活呀。话音刚落，这个时候呢，这个老板娘就来敲门了，还善意的提醒我们不要耽误车点。然后呢，就是我就客气的回应了一下，结果呀，他又来啊跟我们套近乎，说啊，听你们口音啊像是外地人，第一次来郑州吧，要不要尝一下我们本地的特产，就是这个老式的大枣，特别的好吃，可以带回去几包给你家里人尝一尝。我心想啊，出门在外这些东西一般都比较贵吧，所以呢我也没问价格。这个时候啊就是老板娘就说了，我们这个价格啊跟超市里面卖的都一样，我相信你们可以在网上搜一搜啊，就是20块钱一大包，相当的划算。然后呢我就拿起手机啊扫了一下，结果啊就是和这个老板娘啊说的一样，看他挺热情的，我们啊也都试吃了一个，味道还挺不错的，挺好吃的，所以呢就买了10包，准备啊就是寄回去给老家的老人孩子尝一尝。结果啊就是算了一下，一晚上啊住宿看似很便宜，但是买特产花了200块。话又说回来了，一大间房子，这个里边啊有几个环境住的都是什么陌生的客人嘛，你也不知道是什么身份。如果呀下次出门在外，尤其啊是单身的女性一个人的话，最好就是不要选择住这样的地方了，就是为了安全起见嘛，是不是？我们最好去正规的酒店住宿，至少啊能给自己一个安全的保障。那么屏幕前的朋友们啊，你们有遇到过这样的事吗？住过这样的旅馆吗？或者啊这里边还有什么其他的猫腻？可以在评论区啊分享一下。